嘉玲，你在这儿干嘛？你是不是又去约会去了？你有完没完啊？这个杨欣然到底有什么好的啊？把你迷得这么神魂颠倒的。真要听啊，听完别后悔啊。你说啊，我倒是想听听看。杨欣然优点多了去了，善解人意，通情达理的，哪像你啊，小肚鸡肠，就会打别人小报告。丁嘉文，我看你完全是被他迷得神魂颠倒了吧？ 你难道看不出来吗？他一点都不爱你。不是，嘉玲啊，我就弄不明白了，欣然怎么你了？你就这么针对他呀？啊？这个杨欣然根本就没有你想的那么单纯。你知道他前男友是谁吗？我管他前男友是谁啊，我只知道我现在是他的男朋友就好了。那我必须要告诉你他的前男友是谁，不管你爱不爱听。 因为他就是你的好兄弟，许诺。你说什么？所以你知道我为什么生气了吧？他跟你的好朋友好过，他又来跟你好。哥，如果你不相信我的话，你可以去找许诺，你当面问他。 刚刚，奶奶有点不舒服，你先回房间。妈，你哪儿不舒服了？我没有不舒服。你们眼里还有没有我？怎么私自就把婚给离了呢？我告诉你们，这件事情我不同意。妈，你刚才打也打了，骂也骂了，我跟新磊的婚。 不是随随便便的离的，妈，你胡说八道，你自己在找借口。明明是你对不起人家心磊，你赶快给心磊道歉。心磊，听妈一句话，现在好多人都不知道你们离婚，你赶快把这个收回，收回。妈，对不起，让您操心了，但是，其实我们两个离婚。 是最好的结局了。什么最好的结局啊？你们俩离婚了，这个家没了，什么好结局啊？这个已经不是我的家了，我现在就回娘家。心磊，你不能走，卡卡不能没有妈。妈，你为什么想离婚了？爸爸，你是不是那个坏阿姨呀？爸爸，你不能离婚，你跟奶奶就好。 这是市场部的分析报告，还有这个呢是企宣部下半年的媒体计划，你们看一下。由你来帮忙协调，他们效率多了。哥，如果你不相信我的话，你可以去找许诺，你当面问他。怎么了？干嘛一直盯着我看啊？坐下吧，有事问你。难道？ 是我们的嘉文大小姐又遇到了什么爱情上的创伤，或者爱情上的难题，需要我这个爱情顾问来帮你解决一下。
是这样的，我准备向杨欣然求婚，你有什么建议吗？怎么了？是我这个速度太快了吗？把你都吓成这样，那欣然是不是得吓晕过去？这怎么会呢？现在这个社会，傻瓜不是很正常的事吗？就比如我跟嘉玲不也一样吗？ 那你觉得欣然怎么样啊？是不是和当一辈子的伴侣？这真的不好说，这结婚是两个人的事情，我一个旁人搞不清楚，更何况的话，欣然我只见过两三次，我只知道她是挺温柔一个女孩子，啊，我可没把你当旁人啊，我挺尊重你的意见的，要不是你的帮助，我估计现在还没和欣然在一块儿呢，啊。 哎，许诺，啊，你之前不是跟我说过吗？你认识一个长得很像欣然的女孩，还是那女孩她就是那欣然？<笑>这个事情怎么可能许？不是不是，嘉芬，你真的别跟我开这个玩笑了啊！真的，怎么可能呢？这是，许诺，我一直把你当做我的好朋友，我什么事儿都不瞒你。 你能不能掏心掏肺的跟我说一次真话呀，嘉文？我许诺，你就不能告诉我，她是你的女朋友，而且还是你的初恋吗？欣然她好不容易才走出我给她的伤痛，接受了新的爱情，我不能让她再次受伤。是嘉玲告诉你的。 他刚刚跟我说的时候，我一开始不相信他，但是我刚刚看了你的表情之后，我相信这一切都是真的。没错，我的确是认识欣然。不是，那你为什么不告诉我呀？这事儿，谁没有初恋？你有，我也有。欣然的确是我的初恋，可是那只是少男少女情窦初开的一种朦胧感觉而已。欣然她当时是我们中学时的校花。 学习非常好，人缘也非常好，所以有很多很多的男孩子在追求着她。那你为什么那天看到她了，为什么假装不认识她？我没有假装不认识她，而是她可能都已经不记得我是谁了。准确的说，我们那段初恋应该是属于那种无疾而终的暗恋罢了。我认识她，而她未必认识我。 那我妹妹怎么知道这事儿的？啊？我觉得最大的可能是我哥告诉她的，因为知道这件事情的人没有几个。嘉文，当初为什么这件事情我不说，那是因为我跟嘉玲在一起，而你呢，又喜欢欣然，我不因为这件事情而让大家引起不必要的误会，所以我才没有说。 是这样的，对不起，不好意思，兄弟，我的问题，对不起，没事，嘉文，只要你能够理解我，那我就好了。不是，是我太小心眼了，就算你们俩原来就认识，对吧？那又怎么样呢？只要我现在跟欣然好好的、开开心心的在一块儿，不就是了吗？对不对？没错。 但是我要告诉你一句话，啊，欣然她的确是一个非常好的女孩，谁能够娶到她，一定是非常幸福的事情，所以，我希望，你以后一定要好好的珍惜。你放心吧，不用你说，我都会让她幸福的。哎，对了，刚刚我们俩说的这件事儿，我觉得你别让那两个女孩知道，要是她们知道了，我觉得又。 你放心吧，什么事情该说，什么事情不该说，我心里很清楚。嗯，啊，之前我说那些问题啊，你放在心上，我是认真的啊。什么问题啊？求婚啊！你身为我的这个私人助理兼爱情顾问，对吧？你得帮我出谋划策，帮我想几套万无一失的方法啊！求婚方案啊，拜托你了。想这个，这个我一定想，但是你得给我几天时间。 三天，请你吃饭。心雨啊，妈，哎。
我早上出来的时候，家里那个绿色的深线盒很好看的那个找不见了，你看到没有啊？我不知道啊，最近啊都是大姐在家里面，是她收拾的屋子。哎，对了妈，姐夫他，哎呀不是，高明伟他到底想让大姐回家住多久啊？谁知道呢，要看他妈妈住多久了。你说这高明伟也真是的啊，既然知道他妈妈知道他离婚这消息扛不住，他偏偏还要闹出这么大摊子事情来，这还要把大姐拉回家给他演戏。你说这早晚都知道的事情，他怎么这样啊？难得他有一片孝心。哎呀，都说啊有孝心的男人靠得住，可明伟到最终也还是靠不住。这回呀，妈算是看走眼了。亲家母，哎呀，你金宇，你怎么来了？哎呦呦，还买那么多东西，里边坐吧，到里边坐。亲家母，知道这个事儿的时候，我也是又气又难过。你说心里这么好的媳妇儿，这打着灯笼都找不着的，这明伟他怎么就这么犯糊涂呢？那怎么说离他就离了？你看。亲家，照理说啊，这种事我作为家长不应该多干涉，但今天你既然来了，我就啰嗦几句。我们家磊磊一向是做事成熟又有分寸，不到万不得已他是绝对不会同意离婚的。是，心磊是个好姑娘，我很喜欢她，而且我一直是把她当我自己亲女儿看的。明伟这次做得太过分了，也不地道，背着磊磊跟别的女人在外面都两年了，这事儿我想起来就气得牙根发痒。对不起，亲家母，对不起，我替明伟给你说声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你看看，磊磊为他们这个家付出了多少，明伟整年在外面出差不着家，哎，到了离婚，他倒理所当然的把孩子抚养权都拿去了，这不是看着磊磊老实欺负人吗？亲家母，这件事情我已经狠狠地教训过明伟了，千错万错都是明伟的错，是我们高家对不起心磊。可是他们结婚都这么长时间了，孩子也那么大了，你说我们不是都说这个婚姻呢，我们劝和不劝离，我今天来就是想跟你商量商量，你看咱们是不是共同出个力，想想办法，让他们俩复婚。啊？复婚？是啊，这么好的一段姻缘，你说怎么能说没就没了呢？你说呢？婚姻是儿戏嘛。哦，说离就离，说复就复，到了民政局也要被人家笑话半天了吧？这个我自然知道。我想的是，我主要是舍不得心累，我舍不得心累呀。你是认真的吗？那你的心思我明白了。不管怎么样，你这么牵挂磊磊，他也多少有点安慰了。不过亲家，这个事情毕竟是他们两个人的事情，有什么矛盾，也只有他们俩知道，我也做不了主。那要不这样，你找磊磊当面谈谈，看他态度怎么样，好吗？我也不希望他们离婚呐。好吧，好吧。哎，要我说啊，是高明伟当初求你回去住的时候，你就不应该信任他，跟他回去。是他不仁在先的，你何必跟他讲义气？那就应该被他妈好好修理一顿。我是看在老太太的份上，看在卡卡的份上，才答应了他。那现在穿帮了你怎么办？还回去住吗？当然不会了，太尴尬了。我今天就搬回家住了。这还差不多。哎，你跟家人商量接手美容院的事了没有？还没呢。这个事儿那个事儿的根本没顾上。这是重要的事儿啊，你得抓紧时间说，你知道吗？我可听说又有人谈这个事儿了啊。过这村可就没这店了，你知道吗？
我今晚回家就跟他们说。进来。心蕾姐，楼下有个叫高秀梅的老太太找你。哦，我知道了，马上就来，谢谢你啊。嗯，好的。明伟的妈妈，什么？怎么回事啊？心蕾，妈妈求你了，别离开高家，回来吧。妈，您对我的好我都记着，只是明伟，他现在的心根本就不在我的身上，我们两个人已经无法挽回了，我俩现在见面都会觉得尴尬别扭，所以真的不可能复婚了。我现在一想起那个女人我就来气，长得像个狐狸精的脸，也不知道明伟看上她什么了。心蕾，要是妈妈劝明伟和他分手，你会不会原谅明伟啊？妈，他们两个在一起那么长时间，明伟还能为了他跟我离婚，就说明他们两人的感情并不浅，我又何必再去拆散一对有情人呢？感情的事儿勉强不来的。你这个人呢，做什么事情都是替别人考虑的，你这么苦着自己，妈妈心里真的很难受。妈，我现在都想开了，我这样也挺好的。我觉得要不是离婚的话，我也不会出来工作，更不会在工作中找到自己的价值。就像您说的，我为别人活得太久了，我现在应该是因祸得福吧。所以真的很抱歉，我只想好好工作，不想考虑其他的事了。心蕾，你知道吗？妈妈的那些老姐妹原来都很羡慕我，说我有你这么一个好的媳妇儿。可现在呢，我还是没有这个福气吗？妈，您别这么说，只要您不嫌弃，我当您的干女儿，还是叫您一声妈。哎呦，妈，卡卡，卡卡她以后就要辛苦您多照顾她了。来，妈。哎。嗯，人家呀都说这个婆婆媳妇是天敌。哎，大姐，你那个婆婆不对，是前婆婆，对你那么好，那么喜欢你，真的挺难得的啊。当然了，因为我们家有榜样嘛。你看妈妈跟奶奶哪像天敌啊？然然这句话还说到点子上了。那个时候，你爸爸就老说，说我呀心疼媳妇儿，冷落儿子，是不是玉梅？他是小心眼嫉妒。哎，你们两个我听好了啊，将来结婚了一定要慎重处理好婆媳关系。不管怎么说，婆婆是长辈，孝顺是应该的。人心都是肉长的，只要你对她好，她一定会念着你的好，是吧，妈？这个呀，我才不要看别人脸色呢。将来呢，我就找一个没有婆婆的家庭，这样我多省事儿啊！哈，说什么呀你？妈，你干嘛打我呀？哎呀，那将来你爱的那个人，如果父母健在，你就不嫁了。完了完了，她嫁不到好人家了。要是那些又孝顺又好的男孩，不会再要她了。嗯，妈妈，有你这样挤兑你自己女儿，有你这样挤兑自己孙女的吗？嗯，你说今天这么多好吃的菜，就堵上你那嘴，你给我好好吃饭。不跟你说了啊！啊，这丫头。哎，蕾蕾，嗯，你真不打算复婚啦？现在这个工作已经够让我忙的了，真没时间再想其他的。那也是，婚姻要慎重，复婚啊更要慎重了。我们都听你的。谢谢妈。哦，对了，我要跟你们商量一件事。嗯，我们老板娘想把这个美容院盘出去，然后呢，我跟静茹说想把她接手过来，她出大头，我出小头。嗯，平时经营呢由我来负责。不知道你们怎么想？
大姐，你的意思是，你以后就是老板了？哇，这太好了！以后呢，我就从然然那儿拿免费的衣服，去你那儿做免费的美容。哎，这胡说什么呢？妈，你又打我！这是好事儿。你喜欢这工作，自个儿拿钱盘下来，正好。奶奶支持你。对呀，大姐，你看你又懂中医，技术又好，如果你进的话，肯定比现在还好呢。嗯。你们能这么想太好了，妈，您呢？我当然支持你了。现在你又没家庭的束缚，一心一意干你的事业吧。啊，太好了，谢谢你们的支持。我明天就和金屋商量去。嗯，好。快吃快吃，哎呦，凉了。多吃多吃。谢谢妈。卡卡，嗯，你要多吃点，吃了长得又高又壮的啊。奶奶，我长得又高又壮了，就可以保护妈妈了，对不对？可以让不让任何人欺负她。哦，卡卡，嗯，你现在已经是个小男子汉了。可是妈妈怎么还不回来啊？卡卡，嗯，你妈妈呢要上班，上了班呢才能赚更多的钱。赚了钱以后呢，才能给卡卡买玩具、买游戏机，对不对啊？嗯。奶奶，我吃饱了。赶紧去把嘴巴擦一下。哦。儿子，有件事儿我一直想跟你说。那天在外头呢，我对那个谭雪又推了她，又骂了她。她没跟你说什么吧？那还不至于，她没那么小心眼。不过妈，你也真是的。你别说了，我想过了，不管她是不是破坏你们家庭的坏女人，但我总不能对人家姑娘这样。你看我要不要打个电话给她说一声啊？打电话，我觉得不太合适。哎，你看这样行吗？我以你的名义邀请她到家里吃顿饭。不可能，我是不会认她的，怎么还能进我们家呢？你不要当她是儿媳妇，当她是个朋友，彼此了解一下，这多好呀。那我跟她打了。这么说，星蕾姐要当老板娘了？人家不是老板娘，人家是女老板。啊，对对对对对，那个女老板，女老板。反正不管怎么样，只要是她接手了，我一定去当她的 VIP 中 P。怎么？你要干嘛呀？我就想讨好讨好她嘛，要不然她怎么舍得把她最喜欢的妹妹嫁给我呢？对吧？哎，谁说要嫁给你了呀？真是的，想那么远。哎，那不是，古代的那个什么，好多男男女女是认识没几天就结婚了。没过几年吧，他们就生出很多很多的小朋友来，我觉得我们应该赶上他们的节奏才对啊。哎呀，好了你，越说越没谱了。我先不跟你聊了啊，明儿还有好多事情呢，我还得去洗澡呢。啊，这我就跟你开几句玩笑话就把你吓跑了。不是，我是明天真的很多事儿。哦，行行行，那你赶紧去睡觉去吧，啊。嗯，好吧，晚安。晚安，好梦。你怎么又不敲门又进来了？我正准备洗澡呢，什么事儿啊？怎么样，通过许诺了吗？什么？你明知故问，杨欣然啊，他跟许诺好过，你没问吗？哎呀，就算欣然跟许诺好过，那又怎么样啊？那都是过去的事儿了。再说了，谁没有过去啊？欣然跟许诺，那根本就不算有过去，好吗？这是许诺亲口跟你说的。是谁说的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杨欣然现在是我丁嘉文的女朋友，知道吗，妹妹？啊，你心胸还真是宽大呀。那现在反过来说说你，你之前交那么多男朋友，如果让许诺知道了，许诺因为这个跟你分手了，你会怎么想他呀？我应该说出我知道的一切吗？哎呀，不行不行，不能说。如果说了，不就等于承认是我用不光彩的手段抢走许诺了吗？好
了，我的好妹妹。哥哥告诉你，许诺啊，是千里挑一的好男人，真的别再怀疑他了。欣然呢，又是我遇到过最好的女孩，我也不会因为这些小问题就跟她分手的。所以我觉得我们两个人应该抓住手边的幸福，别让她从指缝间里溜走。欣然，你够狠，不仅让我没有办法走入许诺的心，现在就连哥哥对我的信任也夺走了。哼，你等着瞧，我不会让你过得这么舒坦的。先生你好，您二位有茶？谢谢。不客气。你大晚上叫我出来就这点事儿啊？什么叫就这点事儿？这关系到我们将来的事儿。你不是要这个市场报告吗？明天我不进公司，把耽误了，先给你送过来。好啦，这个谢了。去我家吃饭的事儿，怎么说？真的不敢见你那个极品老妈。你怎么这样说我妈呢？还记恨那一巴掌？我从小到大，我爸爸连我手指头都不敢动我一根的，你妈倒好，一来就给我一巴掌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妈昨天说了，那天她实在太冲动，要我一定要给你赔礼道歉。真的假的呀？你哄我的吧？真的，真的，真的，千真万确，否则她不会主动提出来要你去我家吃饭的。哎呀，但是我还是觉得不踏实。哎，你妈不是有什么阴谋吧？小雪，你不能老这样说我妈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再说我们俩的关系最终还不是我妈点头说了算啊。你要是这次拒绝了，你们的关系怎么处理？行，那我去吧。哎，我这个漂亮媳妇见个公婆怎么比丑媳妇还难呢？小雪，哎，你去见我妈的时候带几件体面的礼物吧。我妈就是这样的一个人，你对她一份好，她就会念你十分。带礼物没问题，但最近业务这么多，跑来跑去的，没时间啊。那也没关系，那你就去我家门口的大超市，随便买点就算了。别啊，我还怕丢脸呢。这样吧，我让我妈去买。嗯，还是你好，辛苦妈妈了啊。没事。哎，对了，关于去的时间，我有一个附加条件。什么附加条件啊？就是等你儿子上学不在的时间，别到时候你那小祖宗又给我惹出什么乱子来。我怕我到时候发火，我发火你妈还不跳起来啊？到时候就一老一小的一夹攻起来，我可受不了。好吧，成交。如果爱情是一门复杂学问，或许我没有天赋释然的本能，幸福的代价变成两个人的陌生，倔强的人越挑战心就会越疼，曾经每一字一句都像个美丽陷阱，回忆最满的时刻就掉进苦涩，不要再为他牺牲，拒绝爱的不可能，当体谅变成责任，自私就会蔓延出伤痕。有人说鱼的记忆只有七秒，七秒之后他就不记得以前的事情，一切也都变成新的。我的记忆为什么要这么长，那么清楚？我现在只想把这些都忘了，让我变成鱼吧，或者我的记忆都淹死。
不死，不死啊！喂，嘉文，怎么了？哎，徐东，我问你啊，你之前在广告公司上班的时候，是不是跟印刷厂很熟啊？啊，怎么了？还可以。哎，我刚刚突然想到一个非常好的求婚计划，你能不能帮我？许诺，你在听我说话吗？喂，许诺。哦，我在你说。你能不能帮我？我帮，我一定全力以赴。行，那就这么说定了啊！你帮我啊！喂。早安。在干嘛呢？我在去上班的路上啊。走到哪儿了？我来接你呗。嗯，不用了，我马上上公交车了。撒谎，明明是刚刚走出小区。你怎么知道啊？你有千里眼呐？无论你走到哪儿，我都会在背后跟着你。哎呀，你别闹了！你以为你是鬼啊？光做鬼哪成啊？我要做一个只爱你的人。好了好了，赶紧上车吧。吃早饭了吗？还没。走，吃见。嗯。来了，亲爱的，来了。买这么多啊？你跟我打个电话嘛，我下来接你。哎呀，你快算了吧，到时候你妈又说我架子大了。胡说什么呢，贼？哎，你妈呢？她在厨房呢。啊，放给鞋吧。好。哎哎哎哎呦，小心点。你们在干嘛呢？妈。伯母。嘉文，许诺，怎么样了？按照你的想法都已经安排好了，你们直接过去就行了。真的？好兄弟，怎么了呀？心脏不舒服啊？没有，有点紧张，我怕一会儿跟他说失败了怎么办呀？这事儿紧张什么呀？有什么事情你不做了，怎么知道会成功还是失败呢？也是哈，反正这次失败的话还会有下次的，下次失败还有下下次，总之我现在再也不会放手了。嘉文，你一定要给他幸福。祝你成功，谢谢。对了，为了表达一下我的谢意，午饭咱们俩一块吃吧。啊，我请你吃大餐。这个许诺先生今天中午已经有约了。谁呀？这么大面子？嘉玲约了我吃饭，这死丫头，上班时间都缠着你，回去我一定好好说道说道她。行，那我就先去忙了啊。啊，去吧，谢了啊，兄弟。妈，这什么呀？韩雪送给你的礼物。你呀，以后做什么事情都要有分寸。我怎么了？还怎么了？当着那么多街坊邻居的面，和那个谭雪在外头卿卿我我的，太不像话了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我可告诉你啊，你已经40了，儿子也会打酱油了，各种事情千万要当心，知道吗？知道，知道了。妈，谭雪可是你亲自请过来的，你得照顾下她的情绪，别老是板着脸。啊，这样行了吧？我妈最好了，我先出去了啊。嗯。哎妈，
这些高级礼品可是谭雪亲自为你挑选的，希望你能喜欢。阿姨，尝点这个。哎呦，我不喝酒，我有高血压。明伟，你没跟他说过吗？啊，妈，对不起，这件事情我忘了跟他说了。还是我们家新磊好，知道我有高血压，特别的关心，尤其是吃饭呢，哪个该吃哪个不该吃，关心的哪个周到。哎，来，小雪，这是我妈特地给你做的，尝一下啊。好。真好吃，阿姨，你手艺真好。好吃吧？嗯，这个菜啊是新磊教我做的，我只是学到了新磊的皮毛。明伟，你告诉他你最爱吃新磊这个菜，你没说过吗？妈，姑娘，你会烧饭吗？不好意思，我不会。嗯，那就是十指不碰阳春水，天生一个大小姐的命。哎呦，我和你比起来哦，我们家新磊就命苦多了，带孩子、打扫房间、做饭，什么都得管。哎，你别说，管归管呢，管的那是井井有条，我太喜欢了。妈说这些干嘛呢？来来来来来，吃饭啊！来来，不会做饭怎么行啊？这一天一天一顿一顿的怎么办呢？阿姨，现在这年头，只要有钱，没有什么做不了的。这餐厅饭馆满大街都是，保姆钟点工，随叫随到。有钱就是好。哎，这个有钱的人呐，你听见没有？说话的声音多大呀！妈，谭雪跟我一样，都是干销售的，平时不在家的。就算想做菜，他都没有时间，你说对不对？嗯，销售呢，辛苦归辛苦，哎，挣得多嘛，而且呢还能买高级的营养品。不过有一点你们别忘了啊，你们呢买嘛要买的，要买呢就买真实一点的，不要买过期的拿来糊弄我这个老眼风花吗？过期？妈，您开玩笑吧？这些高级礼品都是谭雪托他妈精心挑选的。您是不是看错了？你看那日期吗？那这不可能啊！这一定有误会，阿姨，可能是我妈拿错了。实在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要不我下次重新给你拿一份过来？不用不用不用，我销售不起。你哪拿来的，还是送回哪去？你们自己吃也蛮好的嘛。妈，这肯定是个误会。阿姨。妈，